男人在新婚之夜发现妻子并非处子之身，于是他就把自己身边的花季少女一个个奸污，而他的妻子觉得自己理亏，因此即便知道丈夫在做的事情也不敢作声。而且她不仅暗中帮着丈夫处理这些女孩子怀孕后的事情，还帮丈夫处理那些想不开的女子自杀后的身后事。然而男人对待妻子却仍然一脸嫌弃，之所以一直强忍着没有休妻，不过是因为妻子家世显赫，他不敢休妻罢了。然而他的坏事做多了，便遭到了报应。这次出现了一群人到处搜集男人奸污少女的罪证，还请来了有名的清官断案。因此做了太多坏事的吴莲开始紧张害怕，于是他逼着妻子回娘家走动，给自己买个小官，只要自己有了官职，便不再害怕那群人的状告。可妻子却不肯和丈夫同流合污。原来男人是烟雨绣楼的主人，名叫吴莲。他虽然年近40，但却生得一副温文儒雅的姣好面容，而且他的刺绣针法精妙，仙气十足。因此这个男人成为了绣楼一众女徒弟心目中的白月光。可没想到这个男人最擅长精神控制他的女徒弟，每当吴先生看上哪个女徒弟，就说她的绣品让自己很失望，女徒弟听后便会更加努力学习，吴先生就会在晚上来到她的房中指导她刺绣，并且以教授刺绣为名，找机会和他们发生不该发生的关系。鸳鸯自古是情爱的象征，你不通男女情爱之事，自是绣不出其中的精妙。真正高级的绣艺不光在技术，而是在注入其中的情感。哄骗如兰的时候就是用这样的荒唐理由，可发生关系后，如兰紧张地问他到底爱不爱自己，他并没有直接回答，只是在如兰面前吹奏乐器，这让如兰觉得吴先生对自己并不是一时兴起。可是他刚刚在心中种下这颗爱情的火种，就无意中撞见闺蜜孟婉和吴先生的背叛。他责怪孟婉为什么知道吴先生是什么样的人，还不早点告诉他。我想过把这一切都告诉你，但是我害怕，我怕你轻视我，怕你不信我，我怕我们两个之间的情谊就此就没了。原来从如兰入绣楼的那一刻起，孟婉只能每天晚上都拉她和自己一起睡。本来以为这样就没事，可是如兰还是没能抵挡得了吴先生的糖衣炮弹。而且孟婉告诉她，被吴先生奸污过的女性并不只有他们俩，因为但凡被他诱奸过的女徒弟所睡的床单都会由丝绸换成麻布的。这让如兰想起自己的床单也是从那天起换成了麻布的。于是她疯了似的跑到其他姐妹的房间一一查看，竟然发现绝大多数的人床单全都换成了麻布的。她一时间不知道如何面对，更是不想理会自己的闺蜜孟婉。而她不知道的是，孟婉其实一直视如兰为救命恩人，因为就在孟婉被吴先生奸污后，曾经想要自杀了结自己，可毫不知情的如兰此时敲门，给孟婉送上了一盒栗子糕。而如兰对她的笑容让她重新燃起了对生活的热情。吴先生也看出来孟婉对如兰的在意，于是便威胁孟婉，若不想自己去找如兰，那就要她服侍自己。孟婉听后也只能答应。而孟婉心中不是没有想过报官，可是她知道吴先生的这家绣坊背后正是宁国公夫人，有这样的皇亲国戚撑腰，吴先生的地位并不容易撼动。所以她虽然知道所有的事情，但还是决定藏在心里。可是如兰性格刚直，眼睛里无法容下沙子的她决定报官。她要状告这吴莲毁了她的身子。吴莲一脸失望，对于这件事她竟承认了，只不过吴莲却是颠倒黑白，说是如兰3番5次请她私下指导，甚至有一次如兰趁着她醉酒，便求她教情爱一事，一番说辞，简直是把如兰推入火坑。这不是说自己主动勾引还能是什么？吴莲表示愿意求娶，如兰自然不愿，只希望能将此人绳之以法。县衙老爷问他可否有人证物证，就在他不知怎么办时，一人竟出现作证。刘三娘曾经也在吴莲那学习刺绣，吴莲自然也用相同套路，结果刘三娘直接给他一个脑瓜崩。就在二人以为会给吴莲定罪时，不成想县衙老爷问他姓名以及身份时，却再次发生意外，只因刘三娘现已在青楼，让百姓觉得青楼女子的话不可信，这也让吴莲躲过这一劫。县衙老爷问如兰有没有其他人证，自他调查，一个班24人，大概近20人被吴莲毁了清白。县衙要他报出名字，他想说出来却又不敢，只要这么做，他是彻底将那些女孩名声给毁了。最后他只能沉默。这件案件被押后庭审，而吴莲也展开无尽的报复。他先是让人将如兰家中药铺关了，而他的哥哥拜师一事也被遭拒。第二天，他又命媒婆去如兰家说亲，说完就要往里面搬。好在哥哥抄起扁担就要拼命，怎料到了第二天，衙门来人，说是要如兰回衙门做个笔录，却不知这也是吴莲故意为之，表面上说是做口供，实则是不断恐吓以及动手动脚，让如兰知道这就是得罪他的下场。而这些人还要让他把玷污的细节说清楚，他不愿说，可这些人却说不行。之后一个大娘出现，说是给他检查一下身体。如兰本以为找到救命稻草，怎料这大娘让他隔着屏障脱衣服，同为女子的份上，他希望大娘先让这些人先出去。怎料这大娘也被吴莲买通，要么接受检查，要么就立即撤销案子。为了将吴莲绳之以法，如兰还是被大娘检查了身体。可大娘检查完后又说如兰并没有撕裂痕迹，可见是如兰是默许的。如兰还是诉说并非如此，奈何大娘固执一词，说像如兰这种女孩她见得多了，为了高攀可谓不择手段。而这些她不敢告诉家里人，只是说她想一个静一静。一边她想让吴莲绳之以法，
另一边他又不想让家里人担心，让如兰左右为难。最终他决定去找壮士讨个公道，可结果如兰却是处处碰壁，每个人都认为他就是想高攀吴莲。就在绝望的时候，让如兰万万也想不到，闺蜜孟婉竟也要替她发声。接着带如兰去见她的表哥，因为表哥也是附近一带有名的壮士，看在孟婉的面子上，表哥决定帮她。这也让如兰看到希望。可就在距离报关前一晚，孟婉干呕不止。这个时候母亲前来，她调整一下自己。此时的母亲还不知女儿情况，将洗好的衣服放下后，便无多想的离开。可刚一关上门，就听见孟婉的干呕声。作为过来人，母亲清楚女儿这是怀孕了。就在孟婉去衙门时，母亲端来一碗药。她昨夜见女儿脸色不好，一大早特意给她熬的。孟婉因想要去衙门，便无多想的一饮而尽。她刚要走，母亲又说她衣服穿的有些耀眼，不如去换件衣服。说完就开始解开女儿束带。孟婉想要快些过去，这时小腹莫名开始痛了起来。看见孟婉这个模样，母亲却只是静静看着这一切。孟婉被痛得失声尖叫，可母亲却是紧紧捂住她的嘴巴。婉儿啊，娘都是为了你好啊，咱们趁着日子浅，赶紧，这太热了。原来这碗药竟有西红花，只因他们家穷，这要是被街坊邻居知晓，孟婉以后可就无法见人了。趁着女儿在家，母亲更是准备给她说亲事。孟婉狠狠咬在母亲胳膊，只因今天她还有更重要的事情。此时的如兰状告吴莲，谁料到吴莲的其余学生纷纷为老师作证，说是如兰主动勾搭。如兰当场被判个污蔑之罪。待到孟婉醒来，她虚弱向着衙门而去。到了衙门后，衙差却说如兰已经认罪，都是因为自己。如兰这才落得如此下场。而吴莲为了平息风波，便命媒人上门提亲。如兰的父母也只能忍痛同意。第二天，望着如兰不情愿上了花轿，不远处的孟婉开始自责，让她万万也想不到，这一次相见竟会是天人永别。就在当晚，如兰嫁到吴家，丈夫竟要杀她灭口。女人并没有感到意外，她拔出头上发钗，丈夫还以为是妻子想要反抗，可让她万万也想不到，妻子拿着她的手，对着自己的脖子狠狠插了进去。就在男人惊愕中，妻子又再次狠狠用力插下，随着鲜血溅在丈夫的衣服上。男人此时早已魂不附体，而妻子临死前将这发钗放在丈夫手里后，便从楼上摔下。不巧这一幕刚被巡街的衙差看见，女人气绝而亡。衙差立马抓了丈夫，可让人不解的是，丈夫非但没有感到害怕，反而是有些幸灾乐祸。接着孟婉前来，看见昔日闺蜜身死，她知道如兰是想要复仇，只因他们都曾被吴莲毁过身子。本以为这吴莲会因杀人罪入狱，不成想这吴莲因后台校验，被无罪释放了出来。如兰的死并没有换来吴莲的恶有恶报，那么就让她来替如兰复仇。听闻怀州有个青天，孟婉刚要拦下马车状告吴莲，怎料这时一名尼姑竟也状告吴莲毁她清白。孟婉这时也跪下，说她与如兰同样也是如此，被吴莲毁了清白。青天决定明日审理此案。当天吴莲得知此事后，决定不能坐以待毙。就在众人将目光放在尼姑庵时候，杀手却是来杀孟婉。就在动手之际，房门打开的瞬间，让杀手本想离开，奈何此时为时已晚。第二天，孟婉状告吴莲毁她清白，可吴莲却是拿死去如兰做文章。二人是昔日关系密切，所以孟婉这是借机报复。更何况他让孟婉拿出证据，证明他玷污众人的证据，众人自然拿不出来。也就在这时候，这名庵里的女人却说她有证据。只见她在众目睽睽下褪去外衣，露出肩膀，一枚落眉印记让吴莲眉头紧皱，因为这正是她的手笔。当初她是吴莲的学生，有一次吴莲喝多了酒水，主动来她房间探讨刺绣来，二人因为梅花各持几件，谁料这吴莲竟恼羞成怒，将她按在桌上，用绣花针在她肩膀刺下，之后还将她身子毁了。吴莲再次撇个干净，说她不服管教，她只不过是略施惩戒罢了。对于二女状告她毁了清白，这不算证据。孟婉深知证据不足，希望曾经被吴莲受过欺辱的人能够站出来。他们的确是想站出来，可在那个年代，一句清白大于天，他们状告吴莲，简直就是把自己的一生彻底给毁了。因为证据不足，县衙老爷只能押后庭审，没有人会承认。看着他们失望，吴莲这才幸灾乐祸地离开。可孟婉面对失败的结局却一点都不慌，因为她早已做了两手准备。一方面，她找到吴莲的妻子，从他那里收回了绣楼仆人的卖身契，因此他带着娄大人出现在绣楼审问仆人的时候，他们全部说了实话。而之前不敢说实话，都是因为卖身契在吴莲手中被他威胁。吴莲也因为这些证词再一次被押到了公堂之上。而另一方面，孟婉得知国公夫人要给太后送去衣服当做贺礼，便秘密地将吴莲的罪状绣在了这件衣服之中。他不确定太后与官家的态度，但是他愿意赌上一次。而他赌赢了，娄大人接到官家圣旨，命令他严审此案。而此时曾经被吴莲奸污的女子联合写了一封状纸，请求娄大人重审此案。娄大人此时因证据充足，当堂宣判：先与绣楼吴莲奸污女子，大杀李春风，证据确凿，罪名成立，一律判杖刑30，流放西北3000里，终身不得赦。吴莲大骂娄大人公报私仇，他不服如此重的判决。
原来奸污罪在刑法当中只有3年的囚刑，娄大人的判决显然是重判，可娄大人却说：“官家口谕，此案影响恶劣，罪不可赦，从重判决。”百姓们听后也觉得大快人心，9位艺人中仅存的6位终于达成心愿，而吴莲被杖刑后还坚持在狱中绣着梅花。虽然他嘴上还不肯向孟晚认输，但在孟晚走后不久便吞针自杀。而孟晚特意来告慰如兰亡灵，在黑夜降临之时，他仿佛看到了另外8位艺人重聚在这亭子之中。